是走中登场吧？我是东方系里面最帅的狐狸耶！破案不靠我，靠谁？屁呀！你只会嘴炮，我才是真正冲第一的警员。你确定？上次追犯是怎么回事？那是战略转移啦，你懂不懂啊？全场再看你舔手指吧！闭嘴啊！今天是我们第一次登场。大家好，我们是第6小队，超级666。我是朱莉，我是尼克。队伍预备，5、6、7、8，在座